大家好，我是罗七啊。最近就是一直处在一个感冒咳嗽的一种状态上，就有1个多星期，差不多2个星期一直没有好啊。然后很多粉丝嘛都建议我去要一点枇杷叶煮水喝，就是会有效果多一点嘛。然后今天我就去我舅舅家那边淘一些枇杷叶，然后煮水喝一下，看有没有效果。走了。到了，这个就是我舅舅家了啊。然后我舅舅也养了好多小鸭子，你看长这么大了又可以吃了。枇杷叶在这边，就是要这种叶子，枇杷叶去洗干净，然后就煮水喝嘛。然后好多人都教我怎么做，然后今天我就把它煮水喝，看这2天有没有效果啊。没有效果的话，我就没有办法的，这个咳嗽很难治。差不多了，要这么多就够了啊。我们先回去就是煮一下，看有没有效果。有效果的话，我们再回来要。洗干净了啊，洗干净了，我们把这个枇杷叶扭一下，然后放进锅里面去。煮半个小时就可以，这个汤就可以喝了。等一下，可以了啊，颜色煮成这个样子就可以了，煮了半个多小时了。哇，好大一碗，看能不能好啊！我这感冒好不好就靠这一碗药了。枇杷水，待会等它凉一下再喝吧，是汤。